笑，眼泪缓缓滑落。动摇的那一刻，遗忘了爱恨纠葛，宿命中你与我该怎么取舍？辗转着，寻觅着，相遇是一场风波，空欢喜到尽头，生与世搏，逃不掉，挣不脱，转世轮回缠绕着，冥冥之中，阴谋与猜测。这星辰闪烁，缓缓坠落，无处感觉责，无处感觉不敢触摸你的眼落，有多少落魄，幸福你的轮廓，恋恋不舍，要如何抉择，怎么敢与宿命再较量出个死活。坐坐，什么事嘛？哎呀，你别着急，先坐。来，这什么？这是我画的创意图，我打算和浅浅求亲了。什么？这么快？小声一点，这让浅浅听到了，就没有惊喜了。你这个家伙，你这就是典型的娶了娘子忘了妹。哎，不会的，不会的，帮我看看，怎么样？好不好？你这个想法也不怎么样，再换一个吧。不会啊，我觉得很好啊。好什么好啊？哎，你这个求爱方式太老土了，已经过时了好吗？女孩子根本就不会喜欢的。表妹，你确定你懂女孩子吗？我，哎，算了，你回去再好好想你的办法啊。就回去想想，就这样啊。哎。接着想。薛寒玉可以吗？既然都主动送到我手上了，那我就不客气了。哎呀，各位师兄师姐们，小师妹的幸福就掌握在你们手里了，所以今日一定要给力点，好不好？好好，奏乐起。来来，又在做不着边际的事了。怎么还不出来？停！长月，长月，长月，你出来！长月，长月，你出来啊！长月，继续，继续，来。不是说给我个惊喜的吗？到底什么时候给？哎呀，惊喜嘛，总是要点时间准备的。嗯，看到这个了吗？我最多再给你两天时间，否则我就弄死你。行行行，到时候肯定让你满意。最好是。啊，那边吵吵闹闹什么声音啊？该不会是……走走走走，快走，快快去看看。声，长月，停！
你做什么？程月，嫁给我吧。嫁给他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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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嫁给他。等等，来让一下，等等等等等等等，这不是我的创意吗？薛某，你剽窃我创意！你闭嘴，谁人用就是谁的。不是，薛寒玉，你妹是强盗啊！好了好了好了，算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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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长月，我是真心的，嫁给我吧。你就是我的人了。元宝，从今以后你可要对我负责。大美女，苏浅浅，哎，你别再生我表妹的气了。我答应你，到时候一定给你一个更大、更好的惊喜，怎么样？说野菊花才哄不好我呢。只要你喜欢，不管什么金银花、野菊花还是食人花，我都给你找来。你说真的？那是对的。我绝对说到做到。如果没有做到的话，你就再也不理我，再也不见我，怎么样？行啊，如果你骗我的话，我就真的真的真的再也不理你了。等过些时日，我们就赶紧把婚事办了吧。好。你说我们以后会有几个小宝宝呢？哦，你是狐狸，那不会以后我生的宝宝也是狐狸宝宝吧？我也没有经验。也是，你要是有经验的话，那我不就惨了。哎，那你说我们生了小孩以后是要住在北冥呢，还是住在岐山门？半年住在北冥，半年住岐山门，你觉得如何？我觉得甚好。可是姥姥会不会不接受我呀？会不会把我赶出北冥？不会，别看姥姥平日里那么严肃，她其实嘴硬心软，心里啊早就已经接受你了。那就好。程月，我觉得我现在好幸福，我们应该来世也会在一起吧。一定会的。
好了，相公，请检查。怎么样，我的相公，你娘子我的字是不是大有进步？还有很大的进步空间，晚婚后娘子要好好练字才是。想我齐元宝纨绔一生，最后竟败在你这个教书先生手里，哎，现在后悔还来得及。长月，不会是你后悔了吧？快练字吧。浅浅，你说以后元宝和长月的孩子是住在岐山门呢，还是住在北冥啊？当然是住在北冥了，北冥可是个好地方，不像你们岐山门，生出来的孩子都土土的。我们岐山门人杰地灵，生出来的孩子都自带仙气的。自带仙气？你们岐山门生出来的都是野孩子，参考那个。浅浅，嘴巴上好像有个东西，你过来，我帮你弄掉。现在漂亮多了。薛寒玉，姥姥，姥姥，大事不好了，大事不好了！出什么事？这回我们北冥的白菜还真让猪给拱了。你看。岂有此理！岂有此理！长月可是我们北冥的天狐，岂有入赘他人间的道理？姥姥说的对，没有这种道理啊！你速速安排，我们立刻启程去岐山门。我倒要和这个祁连好好掰扯掰扯。婚礼都已经筹备了，为什么他们连份像样的聘礼都没有？难道是我们长月不配吗？是。姥姥，姥姥，姥姥，岐山门，岐山门派弟子来送聘了。人间修者大家岐山门特来下聘，聘金白银千两，聘饼两担，海味八式，铁盒数箱，珠宝玉器无数。岐山门弟子齐桓替岐山门千金齐元宝礼聘北冥长月，还望姥姥应允，岐山门上下皆感激涕零。罢了，允了。多谢姥姥成全。你替我传个话给齐元宝。姥姥请讲。日后他要敢欺负我们家长月，就算粉身碎骨，定上门讨之。遵命。爷爷饿了。这是齐姑娘走前特意冻在这儿的饺子。Thank you.
椰我不爱吃。您以前不是挺爱吃的吗？全宝，全宝，嗯，你看这件，你看这件怎么样？大姐，你什么眼光？这件这么老土，适合我？是，你结婚，你最爷们儿。我跟你说了，你也不懂。这件不错嘛，既美丽又大方，我喜欢。就这件。一点特色都没有，你懂什么？长月就喜欢这款的。哦，对啊，长月就喜欢没有特色。我，薛寒玉看你哪儿？哼哼，这个，还有这个，这个，这个。这个，还有，啊，这个，都是平时我表妹最喜欢吃的。嗯，至于这个和这个嘛，她连看都不会看一眼。怎么样，记住了吗？记住了。嗯。长月公子，你可千万要记得。嗯。对了，表妹平时做衣裳呢，只用这家店的布料，夏天用这种，冬天用这种。怎么样，长月公子，你可记住了？嗯，记住。你可千万别误会，我表妹平时可从来不看这些书的，她更爱看一些更加高雅、更加有深度的书。那倒是很令人期待。这边请。那，这才是我表妹平时最爱看的书。怎么样？啊，深有体会。看得可真出神啊！怎么，想嫁了？去死！才没有。想嫁了直说嘛，还不好意思。哎，想嫁也得有人娶啊。要不你学学我，积极主动点。不好意思啊，我脸皮没那么厚。等着好，总有一天呢，我要穿上这件喜服，嫁给我最喜欢的人。你们在看什么呢？薛寒玉，长月，长月。苏浅浅，哇！你怎么知道我喜欢吃李记的糖葫芦？学好了吗？到时候你就知道。你看人家，我，哼！哎呦，生气了！没人给你买，吃我的呀！给给给！走，虐他去！干嘛呀？不就是一串糖葫芦吗？我给你买还不成啊？哎呀，秦门主，恭喜恭喜啊！谢谢，请请请请。哎，吴兄同喜，请。秦门主，恭喜！天大的喜事啊！恭喜！今日乃我岐山门大喜之，略备薄酒，如有招呼不周，还请见谅啊！来，里边请，里边请。门主，请。吴兄，恭喜！哎，徐寒，元宝那边如何？回门主，小姐已经出发去接长月公子了。好，齐门主，哟，吴兄，恭喜！里边请，里边请。齐门主，恭喜！谢谢，恭喜呀。
前对战玲珑，低头看冥冥中有一世相逢，再次落入你的怀中，脸颊染上绯红，更胜惊鸿。相思应高，今日我齐元宝一定要风风光光的把常玉娶进门。兄弟们冲冲，仗剑乘风，要把欢喜念到地极中，拽住你衣袖不肯松，相思映缸中，怎么就装满了心动，我只要你做我的初衷。昨夜月色撩人，弹奏一曲欢迎冲冲冲大爷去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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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不是如果不如心里面容，仗剑乘风要把欢喜念到地极中，拽住你衣袖不肯松，相思应缸中，怎么就装满了心动，我只要你做我的初衷。昨夜月色撩人，弹奏一曲欢迎冲，哎呀冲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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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就你们也想破爷爷的门？哎呦哎呦，做梦。哎呀爷爷，你就行行好，今日就让我娶了吧。哼，天如花过来。来了。哎呦，我说燕公子，你就行行好吧，你看我家小师妹这般心急，怕是一刻也等不了了。是啊，您笑纳。这什么玩意儿？红包啊。爷爷看不上。哎不，爷爷玄宝，再这么耗下去吉时会耗过去的。是啊，这误了吉时可是会破坏姻缘。对啊，别乱说话。爷爷求你了，求你了，爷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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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求你了，爷爷。哎呦，这爷爷求你了，爷爷求你真爱的女儿交到你的手里，望你如我这般爱她疼她守护她，白头到老，永结同心。元宝，这时我与你上穷碧落下黄泉，好不容易才与你相守，我长月发誓定不负你，
生生世世守护你，生生世世爱你。唯愿与子之手，与子偕老。心头生于水波，逃不掉，挣不脱，转世轮回缠绕着，冥冥之中阴谋与猜测。我看着星辰闪烁，缓缓坠落，无处感抉择，无处感抉择。去寒月，别哭，大喜的日子多不吉利。新人行礼，一拜天地。看着星辰闪烁，缓缓坠落，无处感抉择，无处感抉择，不敢触摸你的眼波。有多少落魄，幸福你的轮廓，恋恋不舍，要如何抉择，怎么敢与宿命再较量出个死活，怎么敢与宿命再较量出个死活。回去回去，马上就来了，你再忍一忍啊。哎，元宝元宝，不要掀盖头了，集市味道不能掀盖头的。我都闷那么久了，闷都快闷死了，还管什么集市？为什么长月还不来啊？要不你再忍忍。师姐，我饿了。饿。你先拿这个垫一垫。这么小一个哪够啊？只有这个了。那不还有那个吗？那个不能吃，就吃这个吧。好吧好吧。元宝，你没事吧？来，喝点水。可好点了？长月公子，吉时已到，可以掀盖头了。要吉祥如意。人间已成失了魂，望穿了苦等。二条夫妻恩爱，滚滚红尘有情人，怎么忍？天下苍生，三条早生贵子，抵不过你的眼神。只此一眼，偿还了余生。明月一轮又一轮，三条早生贵子，离别的人尘，最后只剩在梦里，太艰难的余温。
重逢几多一长月公子，很长月公子不由人，恩怨纷纷救赎都无可，奈何星辰只回忆命运荒唐的发问，奈何情深留不住我最爱的那个人，奈何混沌烧不起旧盏的往事，坚持把我们说成了今生有三条，早生贵子。原来你也会害羞啊？谁说我害羞了？嗯。成了今生有缘。